这是你的借口，还是我把爱笑得太天真？我不了解天长地久要用这么多的寂寞来等，是你让我的心痛一天比一天深。小林子，焦桂英一定是为了那天的事情，所以她死后才要向我索命。她敢登门要人，没把她打一顿啊，已经是便宜她了。不，她那天来找奎哥，分明是真的有事。她走后就状告奎哥杀死春香，她一定是为了这件事情而来。那个时候我实在不应该被嫉妒嗔恨蒙蔽心窍，对他恶言相向，还把他赶走，事情才会闹得不可收拾。他抢人家丈夫本来就不对嘛，这怎么能够怪你呢？怪我，怪我，都是怪我。我要不是去求洪大哥替奎哥脱罪，我叫红洛当堂指称他是妓女，他也不会羞愧自尽。外面是谁？没有人啊。没有人，你才是真正害死桂英的凶手。仲平，桂英，桂英，仲平，你不要过来。桂英，你是人是鬼，是生还是死？你相信世上有神鬼吗？不管你是人是鬼，只要能够再见到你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如果我告诉你我没有死，而且我要你放弃报仇跟我远走高飞，你愿不愿意？愿意，我当然愿意了。可是还来得及吗？为什么来不及了呢？如今我是身陷虎穴难以自拔，崔鬼就是我杀父灭门的仇人，而他似乎也知道我的身份，只是碍于婉儿的情面没有拆穿。万一有什么人证
物证落在他的手上，我是必死无疑。所以当初春香威胁我要把我送给你的家传法簪上告崔贵，为你求取名分，我逼不得已才命小六子夺取法簪，没想到却害死春香，害你小产。你要法簪可以开口跟我要啊。可是那个法簪是我跟你唯一的媒证，我怕你会误以为我想毁盟灭证，可是没想到你却一状告到临安府，我为求自保，所以只好矢口否认我们的亲事。可是我马上回去想要向你们解释清楚，你们已经走了。你人前一套话，人后一套话，同样说的是头头是道，我真不知道该信哪一套。那么我说崔贵是我的仇人，你相不相信？这样说来，我也不能再劝你放弃报仇，不过我要劝你一句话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你我杀父灭门的祸首只是崔贵一个人，你千万不要再伤害其他无辜的生命，徒增罪业。你放心，我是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就怕你被仇恨蒙蔽了良知，心狠手辣又不自觉。桂英，我们久别重逢，不要再说这些不愉快的事了。不要过来。桂英，你还不肯原谅我？我不会这么轻易的跟你重续情缘。桂英，我叫你不要过来。那桂英，你如今在哪里安身？你走吧，我想见你的时候自然可以去找你。那我想见你的时候怎么办呢？你走不走？你要是再跟上来的话，我将永远不再出现了。少爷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去看婉儿小姐。你看你现在的身体，连站都站不稳了，你还要出去啊？少爷，你额头好烫，八成感到风寒了，你不能再出去了，赶快去躺下来。别管那么多了，扶我去看婉儿小姐。我怕，我能看她的日子不多了。少爷，走吧。烧啊！哎，小林子，你赶快再去请个大夫来啊！相爷已经进宫请太医了，我想很快就会回来了。哎，开门。红公子。洛儿。伯母，婉儿清醒了没有？听说清醒过一会儿了，后来又被吓昏了，病得更严重了。到底婉儿受了什么惊吓，会坠入水潭呢？小姐她跟我说是江桂英的鬼魂来找她了。哎呀，这还不都怪你们，王奎在外面拈花惹草，这事为什么不告诉我呢？小林子不敢跟我说也就罢了，洛儿你为什么也不敢跟我禀报呢？伯母，我真是悔不当初，引狼入室，是我害了婉儿。我
婉儿遇人不熟，也怪我看错人，我也难辞其咎。洛儿，多亏了你不顾自己生命跳下水去把婉儿给救了回来。你自己身体不好，也要多多保重啊。不要找我，我不是有意的，不要找我。婉儿，不要找我。婉儿，是我，是我。啊，他在窗外。啊，不要找我。婉儿，婉儿，婉儿，菩萨求你保佑我。你冷静点，保佑他平安无事。你不要这样，保佑所有的灾难都降临在我身上吧。没事了，婉儿，婉儿。小姐昏倒了。婉儿，哎，婉儿，大夫，来人呐！来人呐！快来人，大夫快！老爷，婉儿又昏过去了啊！快，婉儿，婉儿，哎，洛儿，你在这干什么呀？师伯，婉儿她晕过去了。哎呀，洛儿，婉儿病那么重，你还待在这儿，你的肺痨病啊会渡给她的。快出去，快出去！师伯，哎，出去你，出去！师伯，出去！师伯，出去呀！少爷，师伯，少爷，我们走吧。婉儿，婉儿。幸亏桂英没死，总有一天我要再亲手把这根法簪交到他手上，为我媒证。王奎，每个人都在为婉儿的安危担心，你还有闲情逸致在这儿，你有没有人性啊？就是因为你，婉儿有你关心，我根本就是无处着力，只好闪避了。你不要做贼的喊抓贼。我可不是空口乱喊，我捉贼是有赃物的。你敢说这件衣服不是婉儿送给你的吗？婉儿口口声声说要为我缝长袍，三番四次都嫌太长。原来他是按照你的身材来量缝制的，我真不了解为什么他对你的身体这么了解。住口！王奎，我不准你再污蔑婉儿。好，我不说婉儿，就说说你吧。婉儿为何会卧病在床，疑神疑鬼？不怪别人，就怪你。是你无事生非，查出我跟桂英有私情，然后煽动婉儿暗中破坏，更在公堂之上指出桂英曾是风尘女子，以致焦桂英上吊自尽。你跟崔婉儿都是逼死桂英的凶手。不，逼死焦桂英 你也有份，你不要推卸责任。是，我承认我有责任，可是我对桂英每说的一句话都是为求自保，逼于无奈。可是你呢？你又是为了什么？难道桂英与你有冤还是有仇？她既然跟你无冤又无仇，你怎么忍心在众目睽睽之下指称她是个妓女？你句句是刀，字字是剑，你害得焦桂英人格尊严都给彻底的杀死了，你害得他无地自容，你害得他情何以堪？别说了，别说了！我偏要说，是你用唇枪舌剑，把一个无冤无仇的弱女子给杀死了。啊！我问你，你人心何在？良知何在？所以我说，焦桂英会死，都是你们害的。所以婉儿因此良心不安，卧病在床，包括我冷落婉儿，也是因为我看不惯一家兄妹之情，对婉儿大献殷勤。所以我说，婉儿有今天，都是你害的，你害的，你害的。是我，都是我的错，千错万错都是我。我向你认错，我向你求饶，我离开相府，我只求你
你要好好的对待婉儿。少爷，少爷，你快起来，少爷，少爷。红洛，你起来吧。你答应我，会好好对待婉儿吗？除非你能够叫太阳打西边出来，我就答应你。少爷，少爷！来人，来人！快把他扶进去！少爷。你被仇恨蒙蔽了良知，心狠手辣，犹不自觉。我不是存心伤害红洛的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要的真的不多，只盼望能够。人在人在风里，人在雨里，人在爱的岁月里漂流。你我不能重头，不能停留，不能抗拒命运左右。那些话伤害红洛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王公子，你怎么了？桂英，桂英，你说的对，我已经是冷酷无情，却魂不自觉。我现在才想象得到，在公堂上对你说的那些话是何等的冷酷无情。我实在是对你万分愧疚，我真的是悔不当初。王公子，事过境迁，往事就不要再多想了。你不是桂英？我是诗诗啊。不过王公子，你跟焦桂英的事我多少也有所耳闻，只不过今日看来，觉得你并非传闻中的负心，似乎还对焦桂英念念不忘。我这辈子都不会忘掉她。她到底是不是你的原配妻子？她就是我的原配法器。她不是个妓女吗？谁说妓女就不能娶为原配法器的？比起那些自私自利、目光如豆的宦官千金，她们更加有情有义，更加体贴人心，更加一世一家。你真的这么想？我纵然是这么想，可是桂英已经不会原谅我了。我们误会太深了，都是那个崔婉儿害的。我就是要醉死街头，我也不要回去面对那个令人恶心的继父。谢天谢地，已经不烧了。老爷。啊，老爷。夫人，这两天累坏了啊。听说婉儿好多了啊。嗯，好多了。
我看夫人是不是先回房休息，等婉儿醒了，我叫小林子通知你过来。是啊。跟我到房里去。诺儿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婉儿现在的身体刚刚有点起色，你师母，你让我亲亲婉儿，一眼就好了，我不会去碰她，我不会把痨病渡给她的。哎呀，你见她一面有什么用嘛？洛儿，外面的风这么大，夜又这么深，你跑来干什么呢？好了，赶快回去休息好不好？不然你病重了以后，明儿个又怪世伯没好好照顾你了。哼，就算我死，我也不会怪世伯。但是无论如何，我一定要见到婉儿。洛儿，你有没有搞清你自己是谁呀？老夫让你跟婉儿称兄道妹，那是因为老夫尊重你啊，不然的话，你有什么资格住在我们相国府啊？要不是为了婉儿，我早就不稀罕住在这儿富丽堂皇的冰窖里面，受尽凌辱。哎，婉儿已经嫁作人妇了，是你自己心甘情愿住在这儿的，没有人留你，要走是吧？现在就走啊，走啊！我是一定会走的，可是我要看婉儿一面。你。老夫说不行就是不行，站住！红诺，你一向唯唯诺诺、彬彬有礼的，怎么，今天你想违抗老夫的命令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敢进婉儿房间一步的话，我马上叫人把你拖出去砍了！是不？不，我应该称你崔相爷，请听我一句。为人虚楼情面，行事要留余地。你不为自己的功德，你也该为子孙积德。好大的胆子！你敢教训起老夫来了是不是？我本来也是懵懂无知的富家子弟，承蒙相爷的一番教导，才让我尝遍了世间冷暖，令我大彻大悟。大彻大悟？你彻悟到什么了？我彻悟到，你这样的人能为极高贵为相爷，难怪我会走投无路、贫病潦倒。但是我不后悔忍气吞声过一辈子，因为我赢了，我赢了一世的清白。这座相国是个金雕玉琢的人间地狱，为什么不见天？不然苍天有眼的话，为什么不给我红洛一丝一毫的怜悯，给我看看婉儿最后的一面？少爷，这相国府跟四郎府只不过一墙之隔，可是我跟婉儿好像隔了千山万水一样，我不甘心，我不能见到婉儿妹妹最后一面，我不明，我不甘心。红忠，拿剪刀来。你要剪刀干什么？别问那么多，拿来就是了。是，少爷。哎，少爷，你要干什么？这是你最钟爱的瑶琴，哎，你高兴的时候在弹呢，你伤心的时候也在弹呢，你怎么忍心把它给毁掉呢？少爷，
就是因为他是我的寄情之物，我要把他剪断，剪断我的痴情。你走开，少爷，走开，少爷。我清清白白的来，干干净净的走，休叫我白璧明珠埋在着地屋坑里。我死了以后，把我带回去苏州，落叶归根，化为尘土。少爷，我要的真的不多，只盼望能够一生一世。在雨里，人在爱的岁月里漂流，你我不能重头，不能停留，不能抗拒命运作弄。奎哥呢？婉儿，你也该死心了。洪大哥呢？是这样啊，这几天大家只注意到小姐，并没有注意到洪公子，不晓得他现在怎么样了。我记得那天是他烫上水塘救我，他身子一直不好，啊，是不是因此又病了？洪大哥，婉儿，小姐，睡，睡，少爷，水来了。是谁在哭啊？是婉儿小姐来看你了。扶我起来。洪大哥。婉儿，看到你平安无事，我就放心了。王奎，他知道你来看我，他一定会不高兴。他，别提他了，想来可悲又可笑。要不是他的百般冷落，我永远也没有办法体会出你对我的呵护备至。疼惜恋爱，婉儿，可不可以告诉我，你选择了王奎，你后悔吗？我，婉儿，你最喜欢的还是王奎。假如还有来生的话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一个机会？如果有来生，我保证，我一定懂得惜福惜缘了。婉儿，在我临死之前，能够见你一面，能够听到这些话，我就可以含笑九泉了。少爷，你一定不会死的，你一定不会死的。傻奴才，其实我现在才高兴呢，我就要抛弃这个不重用的身体，脱离苦海。我期待下辈子赶快来，不再孤苦伶仃，
不再疾病缠身，我不再为情断肠。洪大哥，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你。你不要自责，落红不是无情物，化作春泥更护花，这是我的命，不能怪任何人。婉儿，可不可以拜托你为我做一件事？什么事？我请你再帮我，把这个棉袄穿上。姑爷，洪少爷过世了。能不能烦劳你回去赏香？相府，小的要采办丧葬用的东西，不奉陪了。嗯，两条路给你选。第一条，替我偷到那只法簪；另一条路，陪着王奎一起株连，一起杀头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偷，我不会偷东西。趁他在这里过夜的时候，搜他的衣裤。会不会啊？像这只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婉儿，你大病初愈，还是要多休息啊。婉儿，自个儿的身子那么弱，我看你还是早点回房休息吧，稍使让他们下人来不是一样吗？善罢甘休的，老爷，那你打算怎么做呢？我要请一个道行高深的道士前来受邀。我要的真的不多，只盼望能够一生一世。
公子，安歇吧。你累了，你先去睡吧。王公子，您为什么不跟你过夜，却天天守着你，是不是？那是因为他。我只要听到琵琶，才能想象过往跟桂英在一起的一点一滴。同样是青楼女子，我真是羡慕桂英。事实，你要是厌倦了青楼卖笑，我可以替你赎身。你拿着钱到没有人认识你的地方落地生根，重新过你的新生活，你意下如何？你真的愿意替我赎身？拿去换你的卖身契。你不要回报你什么吗？你好像不相信我对你的诚意。让我立刻走，从今以后我不会再来找你。等等，我想告诉你一件事。史氏，你怎么这身打扮？我从良了，所以不方便在青楼跟你见面，才找人约你在破庙相见。你从良了？我还没有给你银子呢。我可以给他。史诗，你，史诗，你走吧，远走高飞，别再回头。买通诗诗偷我的法簪，怎么了？崔贵沉不住气，要掀我的底了？王仲平。正是，我也很好奇，你们怎么会知道我是王仲平？因为你送给小姐的护身符，正是相爷当年亲手替你戴上的。可是，送我护身符的人与我爹有金兰之谊。没错，相爷和王师宋本是结拜兄弟。那他为什么要害我王家满门抄斩？说，你想要怎么样吗？崔贵为什么要害我爹？我说了，相爷会杀我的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说还是不说？我说，相爷通敌叛国的罪证落在王师宋的手里。是什么样的通敌叛国罪证？听说是一封信，相爷为了找那封信，所以先下手为强，把王师宋慢慢抄斩，顺便找那封信呢。那信呢？有没有找到？信虽然没有找到，可是相爷把王家所有的书画都烧了，想必已经毁灭证据了。崔贵，你通敌叛国，却做贼的喊抓贼，把你该承受的制裁，统统交还给我们一门忠良的都统知府。崔贵是主谋，你也难免是共犯。你以为我会让你活着回去向他通风报信吗？仲平，你不是答应过我不再杀人的吗？放他回去吧。我量他不敢向崔贵透露今天的事，除非他想崔贵真的杀了他。叫桂英，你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桂英，你怎么可以忽然间凭空出现呢？你已经不是人了。
虽然，我警告你，今天的事，你一个字也不准对别人透露出去，否则，你瞒得了人的耳目，也瞒不了鬼神。就算崔慧不杀你，我也会来抓你的。好，我不说，我一个字也不说。你还不快走？好。桂英。桂英，你已经死了，你为什么还骗我说你没有死？你让我从绝望之中重燃希望，现在又再把我抛进绝望之中，焦桂英，难道你觉得我所承受的残酷折磨还不够是不是？仲平，我想我们今生是缘尽了。不，桂英，不。仲平，你死了这条心吧，如今我们已经是阴阳两隔了，你就忘了我吧，替王家昭雪沉冤才是当务之急啊。昭雪沉冤，昭雪沉冤是需要证据的，你叫我到哪里去找崔贵通敌叛国的密函呢？仲平，我可以替你去查。你可以替我找到那封信。当鬼就比当人多了这点好处，可以探查人们不可告人的隐私，所以说神鬼不可欺。好极了，只要能找到那封密函，我一定会好好的惩罚崔贵，把他加诸在我身上的种种痛苦加倍向他索回。不，仲平，你该看看你现在的神情有多可怕，如果再执迷不悟的话，我不会做事，你变成另外一个嗜血恶魔崔贵，必要时我会不惜一切亲手把你抓走。桂英，我是什么都不要再说了，我这就去找密函。我要的真的不多，只盼望能够一生一世。大哥，我道行不足，但是你可是未卜先知，你一定知道怎么帮仲平的。桂英，愚兄就是担心你又情不自禁地卷入人间的是非，人鬼殊途，各有其道，神鬼要是插手人事太多，会弄得天道大乱。大哥，你帮仲平也不是头一回了，也不见得天道大乱呢。愚兄帮仲平是为忠良留一脉骨血，希望他日后昭雪沉冤，这也算是替天行道啊。那你为什么不救人救到底，送佛送上天，再帮忙仲平呢？哎，桂英，所谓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所以上天可以帮人留一条生路，可是事在人为，愚兄救了仲平性命，就看他这一生的道路如何的走法，然后再决定他的成败功过。大哥说的虽然有理，但是仲平他现在身陷虎口，不能脱身呢。他的许多怪力的行为都是为了他自保，实在有令人同情之处。大哥，难道你就真忍心这么看着，全然不念金兰之疑了吗？大哥如果真的有这么为难之处的话，那我也只好自己去找了。起来，神鬼
要插手人事太多，会为你招来杀身之祸的。大哥早就提醒过我，会有魂飞魄散、永世不得超生的劫难。如果我刻意逃避的话，不也是逆天之举吗？哎，业障，业障！我真后悔跟你们一结金兰。神鬼插手人事太多，就像我今日这样，里外不是人。大哥当然里外不是人呢、啊，你是救苦救难的神仙呢、啊。好吧，我只能略作提示。什么提示？告诉洞庭，要找到密函，必须要信神佛。信神佛？你明明知道他不信神佛的。不信也得信，与兄言尽于此。贫道马守素参见相爷。哎，马道长免礼，马道长免礼。马道长，老夫这次重金礼聘道长前来收服女鬼。道长，你看是不是先到侍郎府去巡视一下？相爷，贫道刚才在府外看见冤气冲天。哦，想这女鬼绝非泛泛之辈，请相爷明告女鬼纠缠之因果，贫道也好想出收服她的办法。是我呢。